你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。不不，距离距离，再退后。距离距离有距离，隔空。哦，好好好好，好的。好，看好啊！我单手啊！啊！你就是夸奖我。那我如果给你就打死了。我打不死，因为你没有对我有抗。哎，那你给我弄弄。我千万不要。那不能弄，你不要摔跤了。我就会死掉的。不是你死掉，我们那个力量很大的，最后会击在你腰上。你以后回去啊，要上背。我是给你讲实在，我老公有这个腰，哎呀，没他，可不可以按一下就好了？不行不行，你腰腰怎么样？没关系，这个坐办公室坐一辈子了，坐的背后。你现在退休了是吧？退休。你回来多久？昨天才到。我教你一个动作，我没照。我教你一个动作，不不不，我教你一个动作，好不好？好好好。打伤了。三年了，我跟你讲哈，人躺着，人这样躺着，对，这个手啊，夹在这个地方，这个脚窝啊，把这个手夹起来，人是躺着哦，哦，你是躺在床上的，哎，床上躺，哎，起来，把这个这样起来，哎，你这个脚不是这样圈起来变这样子了吗？对对对，然后你把它抢躺了以后，那个屁股把它垫起来，啊，对，垫屁股啊，不能着地。尾巴不能着地掉下去啊！哎，这个，然后你这个稍微兜一点，兜一点不是离地的吗？对对，离地了，那你就这样子15分钟，就每天一直这样按着它做。哎哎，就这样，不要放，这样躺着，就躺着，后面垫个东西，不垫不要垫，因为你手拉着这样。那你背要躺着，哎，背要躺着，平的，躺着嘛，这样不要枕头哦，对，不要枕头。平躺，屁股要兜一点上去，哎，手就在腋窝下这么一夹着，就夹着它，要夹着。等等，十五分钟，每天给我做15分钟，那腰就好了。我不敢讲，我们现在只能运动，不能说治病的，违反危大名啊！尊姓就好了，不要打。没有问题，真的好厉害，我第一次看到，哎，看到长这么年轻的人长不过，好，你这个机子我有没有跟你过过？没有。我有碰过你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你把机子给你先生。好，你站我的位置，放松。好。手拿起来，放松。好，可以了。你退后一下，你要照可以照哦。好，我可以照啊。手要稍微伸展一点。对，对他不要对我，掌心对他。好，可以了。哎，你打了。他给打到了，对不对？好。你不要把我打伤。我不会打伤你的，不要动哦。放松。好，打。你也会啊，会好厉害。他在旁边运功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对啊，看看就好了，只为代价。做以后放松。要好好练，回去要好好练。太极拳。那这是背，我对他的标准。我怎么练太极拳？你不是练太极拳吗？对，那我好好练就好了啊。就是说这样放松的。哎，对对。哎，慢慢去练。现在儿女都成长了嘛，哦。走太极步。什么步多好呀？哎，你就是松放松，不要紧张。这怎么会练出功能？哎，那很奇怪。哎，很奇怪吧？对，对不对？你自己是琢磨啊，书本有啊，对不对？没错的。你问题太多问题，框架很熟吗？这个要上班的高材生，这个前面啊，包包摆到跟他打，包包摆到跟他打。哎，你这就对了，多做少做。你本来在台湾吗？当然了，我小学。
四九年你就走了。带上来啊，带上来。好，右手翻。哦，那很巧就在那。右脚踩。No， 不是那个是普通翻。哦，您在退出联盟国之前还做。你说那个时候上台，江湖上台。我搞黑宁。黑宁，我在国。